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雨雪。今天呢，刚接到我爸的通知啊，说他那边可能要安装一个什么玩意，要花5、6万块钱，需要一根管子，我今天给他带过去。什么东西要花5、6万块钱啊？哎呦，今天我得过去看看。什么的？一年哭多少钱？啊，一年哭个7、8万呢。你种啊，你后来的工资要求这样，你种一下，人家不给你吃药的要求，你看这个可以那个叫的这个好干干什么东西来干干一好，他这样加上你这种劳动强的，这个都那个啊，投入高呗。啊，你这个吃的花的钱呢，一年赚不了多少钱，投入不少。我得看看5万块钱花哪里去了。走。走。哎呦，漂亮！这跟个坦克似的，这跟坦克似的。全智能数控锅炉。这怎么弄呢？哦，看，这个是不是能洗澡堂去用这锅炉啊？这是烧炭的，就是给小鸡，屋里面保温的，供暖，啊，就跟地暖。家里还没有暖气了。你家里面阳气有，你到时候这边给你一样，我在这边睡觉。你在里睡。多好啊！你看，你搂着你家3儿子搁里睡。多高科技啊！那这还得通电吗？还用电是吧？啊，通电呢。那用电量大不大？就那个这个用电量，它不是烧电的，这个它有个分一个那个分一个水泵啊，水啊，还有水哈。啊，对，水烧热哈。它这关了。哦。热水在跟着风发，你在炉子里烧。哦。然后那里边那风扇子转。这还没装好是吧？东西都还没弄呢吧？没有，这里才开始，你看看这弄了。风扇。就这一个得好几百块是不是？这个370块。370块。就这个。我去加人工几百等于4块钱。对，加人工一个100块，这个做那个。像包工包料那个张宁的是5毛5，张宁的是包工包料5毛5，但是他这个供材料肯定不会有讲好材料。对，俺买的最好的都是国标的。西边那搁都后头那供着。俺不知道，俺没去看。说西边那个德国啊，这一个分的转皮这个12个，12个这个啊。光这个就得4倍起，不就5倍，12个就6000嘛。一个分的光这就得好6000块钱。一辆车的首付没了。这你看这像不像方向盘？有点像。挂个档，起步，离合，刹车，是不是？窗户打开，这个上面全景天窗。哎呀。可能安装这个的话，省事一点，就是全部科技化了、数字化了，然后安全一点，不用在屋里面有明火。之前的话是屋里面供暖嘛，拿那种炉子要明火，现在的话可能就在外面这边烧炭，里面的话没有明火，对小鸡那个安全隐患、消防隐患降低了不少，好不好？你找你那几盆子从17年到现在花多少钱了？改造花多少钱呢？水电子发电，这些发电你这么老才买的吗？对呀，这个刚装的，这个发电机刚装的，8000，那边刚打了一个井，5000，然后这边3个盆子刚换的顶，16万，然后再加一个这个多少钱？这个5万多，是不是啊？5万块。4、5年的积蓄就这样没有了吗？什么时候能挣回来？对，叫挺苦哎。哎呦，想想，我算一下啊，16加上5，21，22，23万，
是不是啊？从17年改造，是不是啊？18年改造的，18年开始改造这个盆顶开始，越来越专业化了哈。钱也花了，还有那个3个自主喂料机1万，对不对？22万、23万就这样没有了。2辆车跑喽。哎呀，这个钱一算才知道花哪里去了。3盆子大概投将近40万了，现在差不多哈。也就这3个几盆子挣来的，是不是？有到现在又挣了3个几盆子喽，是不是啊？卖的话能卖个20-30万，卖个20-30万，也就十来年，好吧，这3个几盆，还有浦南的1套房子，是不是啊？10年40-50万，10年攒了40-50万，12年，是吧？15-20万也行的，也行，好干。哎呀，还把它弄完。